当我上厕所忘记带纸时，安康康西西，快来，找你们有事儿。安安呐，我上厕所没有纸了呀，去帮我拿点纸。在茶几上。西西，西西，快把纸还给我，等着用呢。你是不是把我说话当放屁？放给放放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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放给哒哒哒哒哒哒。咸西西，你想气死我是不是？你等我叫你爸，大二哥。